欢迎大家回到浪影室。今天要为大家来介绍的是 Samsung Soundbar Q700A 家庭剧院系统。Q700A 呢，这次搭载的 3.1.2 的音响系统。何谓 3.1.2？ 左声道、右声道以及中声道。点1呢，来自于这颗6.5寸的超低音。点2呢，来自于左右两侧的焦点式天空声道。这两颗焦点式天空声道的作用原理呢，是借由喇叭单体向上打到天花板之后，反射的音来到人耳，来模拟真正的天空声道。那让你在不管是打游戏，或者是看影片，甚至是听音乐，都会有一个更好的包覆感。这次的 Q700A 呢，支援了三星独家的魔幻音场，让您在跟它三星 Q70A 以上的机种做结合的时候呢，单体数更可以来到 5.1.2， 包覆感更强，沉浸式体验感觉更深。可别忘了，它最后还可以再加 9500S 的环绕系统，实现真正的 7.1.2， 让您在家中不需要做过度的装潢以及布线，就可以完善到您的剧院系统。这支声霸呢，支援了 HDR10、Dolby Atmos 以及 DTS:X 的音响系统。那它同时也支援的苹果用户们最在乎的 AirPlay 2。那串流平台上常见的 Wi-Fi Direct、EARC、蓝牙这些东西，它通通都有支援。说到这个，跟大家提及一下 ，HDMI 它是一进一出。另外，如果说您有游戏机想要接在声霸上的话呢，它一样有支援 4K 的音响输出。接下来谈谈它的音效。这支声霸呢，个人小弟我实测过后发现，它的高音是通透的，低音浑厚，不过中音略显不足。那经过本人调教，怎么调教？三星提供了 SmartThings 这个 App， 让你不管是苹果的用户、安卓的用户，只要下载他们家的 App， 都可以做细部的调整。那参数的部分会放在下面的资讯栏，连接到我们的 FB。有兴趣的朋友们，记得帮我们点个赞。三星 Q700A 呢，这次在台湾在4月上市的时候呢，目前的建议售价是22,900元整。那在店内呢有做展示，后续店内还会再做更多三星相关的产品开箱，欢迎大家多多关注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欢迎大家下次继续来到麦室。